当潘玮柏看到自己早期的唱跳舞台，会是什么反应呢？哇，好瘦啊！哇，这壁虎漫步，哇，哎呦，呵哈哈！将壁虎是我创造，独门舞步是一种，哎，这舞步都还记得，还可以了。哇，这个真的，哇！重新演绎一遍壁虎漫步舞步吧。演示一遍哦，可以啊。我是壁虎，等待蚊子，你是蝴蝶，偏偏飞舞抓不住。悠悠紧，这是苦。嘿嘿嘿嘿，说什么叫壁虎漫步？是我创造，独门舞步是一种。哼，啪啪照的壁虎，呜。